不然我们定个规矩吧，如果哪天我们吵架了，每一个人都要说出自己做错的事情。 No， 不要老怪罪别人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做永远的朋友了。你们是不打算跟我说话了吗？有什么好说的？凭什么永远你的事情重要，我们的事情就不重要？我现在只有你们两个人了，你们不会这么绝情吧？把我的网站啊。对啊，哪里还那么多废话。陆冰，我现在真的很需要你，你不要觉得全世界都应该围着你转。你要是没有赵铁，你一个人能抚养孩子吗？不过难，你现在身体不是你自己的。行了，你烦不烦呢？别每次我们说你几句就反过来给我们扣帽子。你又不了解事情的全貌。我就什么都知道，你别转了行不行啊？你就是喜欢上别人了，所以才能分得这么干脆。刘倩，谁让他骗我，就伤我一次，我就伤他一次。你就非要在台上跟我掰扯，非要在台上吵是吗？对呀，不是你要吵的吗？放心，你怎么了？放心，夏梦，你觉得以我现在身体状况，我们来帮你，难道不是因为我们说过朋友要互相帮忙吗？每次事情一有不顺，我就开始责怪身边的人，但其实都是为了自己找点借口。其实我就是希望他能跟我说一声对不起。张婷，我暂时不打算结婚了，我们需要时间让我找到答案。老规矩我先来，我是一个自以为是别人的身上。我想换个规矩，我不想听你们在这自我批评。有你这样一个强势的朋友，我觉得挺幸运的。反而你是我们三个人当中内心最强大的一个。无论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，我们都会无条件支持你的。未来我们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但是我们已经做好了准备。珍惜这次机会吧，毕业之后我们可能很难凑在一起唱歌跳舞吧。那我们以后永远也不要吵架。好。